师傅说有凶险，藏经阁去不得呀。事关武林存亡，怎能袖手旁观？你回去吧。 天下尊，天山雪落折梅枝，无量必损，贪生死，醉条犬辈何足道。 掌降龙，愁鲁催。承天地兮任逍遥，御六气兮犹无穷。红颜白骨。 小环痴，金顶佛光穿云海，清风三尺震紫霄，滚冕霞飞天地老。 不是让你回去吗？怎么又跟上来了？师姐既然有心，不如我们先回去问清师傅。何必再费那么大功夫？只要一探就知。师姐，跟我回去吧。不回。有人把钟打下来了。 这终身将藏经阁中众人都惊动了。你我本就是夜闯，这一下只能见招拆招。齐发同仁，结阵抗敌。这金身铜刃阵靠蛮力怕是不能破。